一种风味小吃，引起独特的风味吗？深受广大消费者的喜爱。具体制作过程吗？请跟我学。先放点面粉，好，再放一点盐。少量的盐就行了，然后我把它和开，和面吧。这个夏天吧用凉水，冬天吧用温水。蘸点水，面要和到手光、面光、盆光。这是第一步把面和好，然后洗面，和好以后呢，加点清水，加清水静置半个小时，这必须静置半个小时。好，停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以后嘛，开始洗面，收压，好，这样子把面汁洗出来。我爱小白是混的，混的。洗开以后嘛，这面嘛洗嘛有点散，散的时候嘛，这面汁儿到这里面倒出来，倒出以后嘛，再加清水洗。洗嘛，严格说把拢到一块儿，往一块儿拢，拢以后嘛，这面它不容易散了的。这面要洗个3-4遍。然后嘛，用这个把这面嘛过滤到里面。过滤这个，倒在里面。
再加水，再洗。面洗到什么程度呢？洗到以水清为准，洗到这水里面嘛，水很清，面筋都洗出来了，不，面筋都差不多了。然后慢慢洗。好，洗。好，面筋洗成这个样子，啊，蓬松，是吧？就这个样，再洗。好，倒出来。这不，这样就行了，水清，必须洗的水清这个样子，这样才行。这样嘛，蒸出来面筋嘛，它不发硬、发虚，这样才好。好，就这样就行了。然后嘛，放在水桶里面，然后嘛，把这个搅开。过滤，然后过滤，过滤到大盆里面。这样吗？夏天吗？沉淀6个小时到7个小时，冬天吗？沉淀个8个小时到10个小时。一般开店时候吗？下午晚上洗面，第二天早上吗？制皮儿，做凉皮儿，第二天早上做凉皮儿，这必须沉淀一个晚上。是蒸面筋，蒸面筋时候吗？凉水放锅。把凉水，凉水放进去以后，放上这个地儿，放抹布，然后把面筋放压一下，把水压出来，好放在里面，放好以后，如果面筋洗得多的话吧，它因为那面筋厚，你把中间弄开，中间弄开必须淘气，然后嘛，用这个做一个这个透气的，就是放到中间，这个容易淘气，啊，容易淘气，然后嘛，盖上盖子。然后开始蒸，蒸吗？等水开以后，水开用时间算嘛，水开以后嘛，蒸30分钟。在蒸的过程中啊，不要掀盖子，不要掀盖子，一次把它蒸熟，蒸30分钟就行了。这是第二天早上嘛，水嘛沉淀成这个样子了。下面是面筋，这上面的黄水嘛，一定把它。
撇手要慢，慢一点。快了吗？把下面的面汁搅浑了。水嘛，就是洗面筋的水，就是它洗面筋那个水，把它撇净、撇干净。撇手嘛，要慢慢的。立马加点清水，thank you.
开始制皮儿。加点水。做好了，如果面筋稠，再加点清水，你看这个样子，稠的话加清水，一定要记住清水不要加的太多，太多的话，在制皮的上话呢，凉皮容易烂，容易断，容易脆。好，这就好了，看这个，就这个样子。好，这个面汁就制好了。锅越大越好，这是个锅，锅越大越好。这是盖子，是鼓风机。对，这做凉皮的就选址吧，盘子。准备两个盘子，如果生意好的话嘛，为增加这个凉皮的速度嘛，可以准备三个。这是面汁，在做凉皮之前嘛，撒一点熟芝麻，炒熟的芝麻，它增加这个凉皮的口味儿。现在吧，就开始做，准备的油，这油嘛一定要用熟油。好，先这样子，然后好，放面汁儿。你防止它沉淀嘛，这面汁做的时候啊，搅一下。倒进去以后，我先然后转一下。放进去，然后盖上。好。这个蒸上以后嘛，把这个旋子上抹油，然后这个嘛熟的程度你看吗？这蒸的气啊，热气往外面扑的话，你看扑的很厉害，你看到是吧？扑以后嘛，这个嘛也就熟了，凉皮一分钟左右吧，也就熟了，哎。然后拿出来，放这地上。这三个放什么？然后嘛，放这个。好，用同样的手法把它转一下，转一下以后往锅里面。如果这旋子不好用的话吧，你把它再转一下。好，盖子，擦上油，这防止它粘，每张擦上油，这个少量就行，少一点，这个手慢慢的。这个擦着擦着。哎，看，这就好了，放在上面。这一张啊也就熟了，如果火大的话嘛，一分钟可以做成个两张，看根据火的程度。好，
刚才什么生疏，你说过。